了十几年，没回来啊！我儿子、女儿还要不要我这个老妈？哎呀！谁呀、啊？哎，你是谁呀、啊？三妹。你怎么知道我叫三妹？我是你妈。我妈？对呀、啊，我早都没妈了，我小时候都没妈了，我连她的妹我都没见过呢，我哪来的妈？我就是你妈呀，你是我生的，你现在还知道有我啊？啊？当初你干嘛去了？你现在回来找我干什么？哎，老妹，吵什么？吵什么？你看看他是谁？他说是我们的妈。大娘，你不是是不是搞错了？大飞，你怎么知道我叫大飞呀、啊？他也知道我叫什么？你是从我肚子出来的，我怎么不记得啊？老妈，永远都记住。我已经没有妈了，像是你这个样子，还妈？20年前。你把我们两兄妹抛弃，哎呀，嫁了一个有钱人。我爸一走，你就马上改嫁了，你也好意思回来？前脚刚走，你就立马走，后脚就改嫁，你现在还回来让我们干什么？你早干嘛去了？你有养过我一天吗？啊？现在我们两个兄妹长大了，你就知道回来找我们了？那时候我只想着自己快乐。我跟你说啊，你知道我们两兄妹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小时候啊，真的是你一走，我们两兄妹就成了孤儿了。那时候啊，不是得隔壁的四叔一碗粥分成三份，把我们两个养大了。不然的话，现在我们早就饿死了。你现在还有脸回来，丢脸死了。我知道，我也日夜的思念你们啊，日夜思念，日夜思念，至于到20年后才回来吗？啊！我还听说村里面人说你们去村口等我，但是我那个老公又不给我回来看你们。天天去村口那里等你，那时候啊，就是因为说你去广东打工了，我以为还说有希望等你回来。哎呀，我们每天去那村口那里等，盼星星盼月月，总想着爸把你盼回来，可是盼了20年你都没有回来。是说就怪不是小青啦。哎呀，我已经没有妈了，我也不认这个妈。我这个老公走了，我没地方去了。大牌，没地方去你去流浪也得，你还回来这里干什么？哎，去当乞丐我也不认你。哎，讲话小声一点，既然你妈回来了就带回家呗。以前她有她的苦衷，年轻的时候啊谁没有错，不要将她的错压在我们两兄妹的身上。我们这些年过来，我们真的是太苦了。我们小时候吃过了那些苦，被别人嘲笑没父没母，她能理解到我们那种心情吗？每次上学人家请家长，旁边都有家长坐，可是我们呢？我现在不是回来补偿你们了吗？你拿什么补偿？哎，小青，到底什么回事？我那个老公走了，他儿子女儿把我赶出来了。那他无家可归，也是他把你们兄妹俩带到这个世界，没有他也没有你们。现在你叫声妈把他带回家，听我说，他也是活该。四叔啊，当初没有你的话，我们两兄妹早就饿死了。他这么狠心的妈妈我们不认。你看你自己宁愿你苦，你都愿意把你那一份粥分给我们，可是他呢，他为了他的荣华富贵，他都能把我们两兄妹你抛弃。妈知道错了，妈不承认错你就谅解吧。没有妈，那以前都没有母爱，现在回来了，
你要高兴才对呀、啊。高兴？我高兴不起来。高兴不起来。慢慢慢慢慢，就接受了。听我说啊。那我走了，你们保重啊。走吧。大飞，小青，叫什么好不好？你没有你妈，却是你没有来到这个世界。老妹，哎呀，说的也是，他这些年过来了，我们也长大了，现在他愿意回头，你自己考虑一下吧。哎呀，以前老人家说的话，狗不嫌主贫，儿不嫌娘丑。老了你就嫌弃他，你在哪里说就是你妈，是什么样也改变不了。我不是嫌弃他，是他狠心。行了，老麦，算了算了，什么事过去了，过去了20多年了，把这件事忘掉吧，翻了做一页好不好？竟然师叔你都说了过这个份上了。听我说，回来吧。啊，老麦，他那时候不抚养我们，那是他活该。不过呢，现在我们不能不孝，是不是？毕竟他也回来了。对，有个母亲在家里帮帮你们，赶赶集都好。要住可以，但是现在叫我叫一声妈，我叫不出来。等我以后慢慢适应了再说。那慢慢适应吧，好吧。来来来，哎，四叔都这样说了，回来吧。听我说一句好不好？回来了，没有那么僵了。哎呀，三妹，回去吧。说了。啊，以后啊，不能这样子，我们会好好待你。来，以后我下辈子就你妈永远不会离开你了，这辈子为你们当牛做马。好了，回去慢慢聊吧。行了，回去吧。啊，三妹，那回去了，我先走了啊。你来我家吃饭，我们做点饭，过来吃。好好也好也好。